正经关不了，关不了正经。好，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呢早到教室不迟到的同学有福了。讲到这个不迟到，我觉得我在美国的第一堂课给了我一个震撼教育。你知道 我在台大的这个读书的期间， 我是翘课翘的真的凶到快，你知道我很多老师就是根本课堂上没见过我，可是在校外或者在课外却一天到晚听着我名字，所以很火，你知道吗？所以我在那个台大被当的稀里糊涂，你知道，很多老师就故意要当我，就修理我一下，这样修理我给同学看。所以我们班上有那个，我们有那个老师是那个笃信佛法的，不杀生的，从来没当过学生，生平第一个当的人就是我。还有那个老师呢，专门只当侨生，不当本地生。结果有一年就当了两个，当了一个缅甸侨生，足球校队，然后再加一个我。我们同学都笑我，叫我乔生，你知道，因为我是就是你知道，就是那种操普一个小白，就是上课不去，然后那当然书也不太爱读啦，那可是在外面就一天到晚什么参加这个比赛那个比赛，反正就是又搞社团，就是你又不低调，所以就很容易被老师修理。不过我在台大农推系的老师真的很好，到现在我们都感情非常的好。我被当也没有常常被当了，我大部分都被外系当了，被什么？被化学系的老师当，被农经系的老师当，被植病系的老师当。不过大家后来我变成他们的同事，都还很好，因为我觉得我活该嘛，我倒霉嘛，我就是不喜欢在教室里面，然后又大学不太爱念书，因为我大学的时候人生很彷徨，我不知道我念那些书要干嘛，然后就是。每天都弄社团，有的没的，出去比赛，常常请公假，一天到晚都不在。好了，这题外话。那我要讲什么呢？哦，对，我记得我们班上同学也是不太爱念书的，因为我们班上你知道，在台大念农学院的同学大家都有点自暴自弃。我们班上大概有三分之二，至少一半吧，三分之二转系转走了啦。那有一半，大概有三分之一是重考。或者是念学士后医学系，就是你会念农学院的人多半都是医学院没考上，但是就是重考会留下来然后又不转系的人，基本上就是人生失去了目标。哎，我这样讲会不会对老师不敬啊？没有，开玩笑，反正就是基本上都是不太爱念书的人，在大学至少是这样。因为稍微有点企图心的人就是重考，或者是去念学士后医学系，或者是转到商学院或其他的。好，那我的废话太多了。好，我的意思就是说，我刚到美国的时候，我刚讲我的话题是说，准时上课同学有福了。你知道我在 Wisconsin 去上课的时候，我的第一堂课，外面下着大雪，好冷啊，那感觉就跟纳尔逊一样。天哪，这什么鬼天气要上课？那是我到 Wisconsin 的第一堂课，我受到了震撼教育，因为我出门搭公车。错过了一班公车，结果上课的时候迟到了大概三分钟哦，我很快步的走到教室啊。前面有讲过一段嘛，后来我的耳朵到教室大概半个小时都没有知觉，真的我被冻坏了。我从来不知道冰天雪地这么冷，就没有你知道没有经验，穿着那个大衣，可是耳朵没有保护到。好，结果呢？我想说迟到三分钟今天应该蛮早的吧，因为我以前在台大的时候，大概我在台大教书的时候都是如此，大概九点的课，九点十五分班上顶多坐满一半，真的不管你点不点名的老师都一样，顶多坐满一半。我想我九点三分到，那应该是坐前三排吧，那个是个大教室。结果我门一推开傻了，坐得满满的，老师已经开始讲课，九点零三分，我觉得我好像小偷一样，你知道，捏手捏脚的走进去，全班都坐满了，而且没有人迟到。我第一堂课，我对美国的大学生给我上了一个震撼教育，因为我在大学的时候不是这样子，我在研究所台大教书的时候，我的学生也不是这样子。哦，我真的觉得，对美国的大学生肃然起敬。当然了，可能我念的是还不错的学校了。我不知道那个美国有一些 party school， 但我不知道，但是我觉得基本上我念 Wisconsin 的时候，我觉得学生还是蛮用功的。
而且他们知道他们自己要干的。好啦，我讲那么多干嘛呢？就是说今天准时上课同学有福了。来，我先发片给大家看啊。我这个片子是呢，我教会的弟兄帮我作曲，那但是这个曲还没有 mix， 还没有做混音，就是也还没有修饰，就是毛片，就是整个是毛片。来，只是他把背景音乐拼弄起来以后问我说这样好不好啊？就是哎，长老这样可以不可以？我们来把它晚一点，我再把它 mix 在一起，看有什么地方啊要重修的或什么。好来，早起的同学有福了，好，这个单曲是你们的。来，我现在我们来唱这个我编曲，不是我编曲，是我作词。那有一位很资深的作曲人，很多闽南语歌都他做，叫张景华。还有作曲呢是他，那么编词啊作词是我，就是我啦啊。还有主唱，大家注意看啊，主唱有两个人啊。来，我们来听听看香浪滚陶第一次发片，而且是毛片没有修过的。来，香浪滚陶那里也没修怕，明灰卡到那里也没地暖。你是我，你是我只汤的本色，也是我艰苦的这关。为着你什么关系我嘛不惊，为着你千刀万剐我嘛敢当，谁人会着看我你的罪行，看你的形，看你的影像，要知影浪滚陶那里也没小怕，明灰卡到那里也没地暖。你是我，你是我只汤的本色，也是我艰苦的这关。为着你什么关系我嘛不惊，为着你千刀万剐我嘛敢当，谁人会着看我你的罪行，看你的形，看你的影像，要知影。好听吗？好听吗？好听请加一。很期待我把它 mix 完以后加上画面能够发行成第三支单曲的，有没有？有。好听吗？好听加一，希望能够发单曲的二，所以一跟二就表示很好听，期望发单曲，然后把画面配好的就加一加二。来，留一波言，好听的请加一，赶快发单曲的请加二，赶快登大巨蛋的请加三。有人说王世贤该退休了，对，罗时丰该退休了，于天专心干立委了。好，那我们再继续啊。昨天你看这个 Lawrence 高跟云伦的唱的也很棒啊。然后前一阵子呢，我们有因为有网络上的朋友，他自己也把这个这个我作弊啊，也重新的诠释了一番。来，
大家投稿啊，你们自己作词也可以啊，作词叫我唱也可以啊，作词作曲自己唱，自弹自唱录好给我，对不对？只要不会赶走观众的那种等级的，我们都来播放啊，有好兄进播，好兄闹鬼就进播啊。那我们来宇宙震惊学院同学，有一天我们来开卡拉 OK 大赛，好不好？好不好？有一天我们来卡拉 OK 大赛。好，今天呢，我要爆一个大料，你知道，从今天开始，我们到下一个庭，不管是张永慧的那个庭，你知道张永慧法官这个小女孩啊，三十几岁而已，台大法律系毕业，那应该是我就是我的学生辈了，我不确定我没有教过她。贺德芬老师说这个张永慧好像有修过她的课。好，我们的确认论文不存在之诉，我不是叫她回避吗？自行回避吗？哎，她这个个性蛮硬的哦，不动哦，不动如山哦，没得搞我休哦，不理我哦。那我们想说，我们地状强制的要你回避，给你难堪，不好意思嘛，所以我们就说，那你要不要自己退嘛，对不对？你这是一个很明显的利益冲突嘛，你都被我告了，我耶，你自己说，你自己在庭上说，哎，告我的又不是这个当事人，告我的是当事人的律师，那我就是那般这样子。你如果既然讲这句话，那我只好告你了。所以好了，现在当事人告你了，你可以回避了吧？那我们去看阅卷，还是他也没走啊，那。接下来可能在等我们地状申请他回避，那我地状申请你回避就难看了嘛，其实何必嘛，对不对？那我还是在这里喊话哈，认识张永慧法官的同学们，告诉他别落得难看，自己申请回避，在台湾司法史上呢，还留一个有自省能力的这样子的一个美名，被我们这样再三的考试之后再叫你走，在地状，这个你也难看嘛，对不对？其实你知道张永慧法官跟我的学生辈有很多人其实是认识的啊，但是我没有，我一句官说都没有，我不需要，我完全不需要，不要说官说，连打个招呼都没必要，一切都没有必要，一切秉公处理，依照六法全书。这就是黄世伟啊，你知道那个警戒碰瓷事件嘛，就彰化分局长不是叫他们执行勤务的远景说，陈抗民众千万不可以让这个女皇看到，武则天这个台始皇经过的时候，标语不能到，声音不能出来。为了达成这个，所以在台始皇经过之前，要把现场的人脱离现场。那怎么办呢？人家好好的，你要怎么脱离？来，想办法跟他冲突，然后一碰就倒，倒地上，好，然后站起来就说你妨碍公务啊，用这个名义把他架走。结果被这个黄世伟法官就被不孝的检察官照样起诉啊，他也不调查证据，也不去调阅录影带，结果这个案子起诉到了法院，就有这种值得称许的法官，像黄世伟这种，他就去调阅了三十几个画面，最后发现说这个是入人于罪，他在这个判决书上面呢还小以大义，他说要先执法，必先守法，还告诉大家说。我们所有的这个基层公务人员所要服膺的只有一个，就是宪法以及相关的法律。那言下之意就希望大家不要再为政治服务了，应试要得。好，好法官。另外我自己经历的好法官有审判长黄明发、受命法官周美云，还有陪席法官林正佑，在我们的二审确认论文不存在之诉的高等法院当庭判决，判我们赢，把这个案子直接发回更审。回到一审，我不是说判我赢的就是好法官，绝对不是这个意思。我说过，我力挺我赢跟输，其实我已经，你知道无挂于心，因为我知道这个状况非常清楚，到底有没有论文，有没有学位，我其实很清楚，我早就赢了，我其实可以不需要跟他缠斗，我的目的只是要让我走过的一条路，让司法。像照妖镜一样，我的这个历程照亮司法，把黑暗赶走，让光明来到，这是我唯一的目的，不然我干嘛花那么多钱，花那么多时间？如果像黄伟检察官说的，为了收视率，你知道吗？如果在法庭上，我们的公诉检察官再拿这个攻我会公布台湾现在那些没有正义、没有是非，往蓝靠、往绿靠，哪边有钱哪边靠的名嘴主持人的价码，
好不好？我告诉他什么叫做为了生计。真的，我这个人你知道，消笑，到头来我就公布，没关系。如果你要执意说什么我月入多少钱啊，为了这个东西，为了生计，为了收，我会告诉你，如果我跟权势靠拢，我可以拿到的钱比这个多好几倍。不信的话，请你们看这些主持人，左手接主持棒，右手接代言，右手拿政府的标案，这些节目他们领多少钱。所以公诉检察官，如果你要告诉我说我是因为为了生计，为了多少钱的这个收入没有了而要得罪这个当道，你刚好把逻辑讲反了。没有一个笨蛋在台湾的第一线的这个政论节目做第一线的主持人，还被票选做最有最受欢迎的主持人，就是我了，就是我了。在网络温度计第一届我是第一名啊。这样的一个人，如果他要讨好当权，左手拿这个节目啊，一个接一个主持很多嘛，我不要点名嘛，你们去看嘛。右手你们可以自己留言了，你们觉得我在影射谁你们就写没关系。左手接节目一个又一个接，右手呢去当这个政府代言人啊，去帮这个政策做广告，帮那个政策做广告，然后再接政府的置入。台湾的网红也是一样，一个专访10万、20万、50万的收。好，只要你这个候选人要来我的节目付钱，我就让你访问。我从政经现实批一路到政经关不了，这7、8年的时间，我没有任何一毛钱，我没有收任何人的一毛钱。只有广告进到公司跟我没有关系，而且没有任何条件的，就是所谓的广告，纯商业广告，那跟我没关系，那跟业务部有关系。我的节目，我的团队从来没有收过任何一毛钱，交换任何来宾上节目说任何一句话，以前没有，现在没有，将来也不会有。如果我这句话讲错了，或者我这句话讲的不是实话，欢迎任何一个人来踢爆我，拿证据来踢爆我，说我说的不是实话。所以黄伟检察官，如果你真的程序下来的这个公诉检察官，什么黄冠运啊，什么郭耿佑，如果你们还要拿这个整个起诉书上唯一看得到的一个理由，就是虽然这是言论自由，但是因为我心生怨怼，这个侠怨报复，为了生计，如果这个是唯一起诉我的理由，你在公诉检察官未来法庭上还要拿这个的话，那我们有一场仗可以打了啊！我可以告诉你，我可以教你目前在媒体的生态要赚钱的人是怎么赚的，他们是怎么赚一年不要说一亿啦。如果愿意跟政府权势，我现在说的是蓝绿都一样，包括地方政府，如果他们要愿意拿地方政府的钱，然后去 promote 去推去访问地方政府啊，这个帮地方政府擦脂抹粉行销，不要说一年一亿啦，这个列车开到苗栗的3亿啦，都是轻而易举的事。特别是红的主持人啊，如果法官听不懂，郭耿佑、黄冠运听不懂，那我就点名，我就一个个点名，我把价码告诉你，我告诉你，这叫做为了生计。没有一个笨蛋，一个一线主持人会为了生计去左打这个政府，右打总统。没有这么笨的人，所以这是 common sense。 好，所以今天呢，我说我今天我们的节目主轴，我要来谈一谈，就是我接下来没有什么庭可以开了哈。最快的庭应该是在6月底啊，因为张敦涵这个案子应该是在6月份以后的事情。那现在我们讲到这个我被告啊要开庭，就是公诉检察官郭耿佑、黄冠运跟我之间的这个案子，两天前呢是这个法官赵云宁，但是赵云宁力庭完了以后，他烫手山芋就丢了，因为被告没有认罪，没有认罪以后，他就要把这个案子转移到下面一个承审法官，庭期还不知道。所以在未来的这一段时间，我们主动发球，我们要来看看在这一切侦查的过程中，跟这些法院的裁判当中有哪些不孝的，有一些枉法裁判的司法官。这就回到我10年前的一个工作，就是检察官评鉴委员会的委员。我要用检察官评鉴委员、司法官评鉴委员的高度来
仔细的审视我走过的这些官司，到底哪些地方枉法裁判。好，进入广告之后我们马上回来。正经关不了，关不了正经。好，今天是周末嘛，卡拉 OK 大赛，大家欢乐一下。好，我们很久没有听到我们的第一首单曲，今天我发了第三首单曲。这个因为这个单曲，还没有混音，还没有 mix， 所以我事先把这个毛片丢出来给大家，这个奇闻共欣赏。很多迟到的同学没听到吧？好，等会儿，我们有时间的时候我们再来放一次。好，今天呢是因为周末，所以。我们先来回顾一下，我们的第一首单曲到现在已经160,000人次了，一个多礼拜吧，两个礼拜吧，160,000人，对不对？不错啊，可以发片了。来，我们来回味一下，那个是我清唱的，然后对，没有配乐，没有，就是我第一首单曲160,000人次，我作弊。来，我们再听一遍。作弊是一种很玄的东西，如影随形，无声又无息，出没在心底，转眼吞没你在穴位里，我无力抗拒，特别是选举，哦哦，想你到无法呼吸，恨不能立即朝你狂奔去，大声地告诉你，
愿意记你，封存的是你，我愿意记你，老师没姓名，就算多一秒停留在国土里，丢脸世界也不可惜。法院愿为你，台湾因为你，澎湖经为你，北方诸天际，只要你真心，那论文与我回应，大 AZ 都愿意，吃莱猪都愿意为你。好，集满十首单曲呢，就来发 CD， 然后呢，来大巨蛋演唱，叫陈时中。原本我叫陈时中来卖票，最近看他的防疫做的真是哩哩啦啦，阿个西啊眼翠配，我现在觉得他连替我卖票都不够格，他呢来帮我打扫厕所，我觉得我不要这种人，不太负责任啊。来，好。那今天其实我要讲一个很严肃的话题，就是说我们在很多人，你知道其实很多人饱受司法之苦，很痛恨司法，不过我觉得要把这个责任完全归罪在司法官身上也不尽公平了，因为很少人能够律人如律己，律己如律人，律如责人，就是大部分的人都会不认为自己有错，所以当法官判他输的时候，他都会一肚子怨恨，心生怨怼，侠怨报复啊。可是这样也不对啊，因为错就错嘛，对就对嘛。可是很多人，很少人能够不迁怒不贰过啦啊。这就是张静律师的名言，他就跟张永慧法官说，人都不可能不迁怒不贰过，所以你跟我的当事人都有了这个诉讼纠纷了。你还不回避，你还处在那边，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对不对？所以我讲这是人性嘛，啊，就不要再觉得自己有什么特别了不起的地方，没有，我们都是人，我们都一样，犯一样的错，灵魂都一样，都一样的这个有问题，都污秽，那都是一些等待拯救的失丧的灵魂，没什么太大的差别，卖他们孤丘比有味，也不要自命清高。好，我今天要谈一个很严肃的话题，各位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各行各业弄破都爱赔啦，干哪有一行啊弄破免赔啊？拢免赔，什么物件嘞？就是法官啦，就是司法官啦，弄破免赔啦，啊，弄破不用赔，弄破免赔啦，啊，总，客家话怎么讲？不是赔，哈，好来，那各位看看嘛，你今天我们就什么都不要讲，我们就来讲这个，各种。专业的来看好了，你说你今天是个建筑师，你建筑签证盖出来的房子出了问题，你会不会赔？会不会被告？921大地震的时候，建筑师、营造商一缸子人被告，要不要赔？当然要赔啊，身家性命你赔啊。再来，会计师签证如果做了假账没有发现，还向社会大众推荐，以致造成社会大众的损失。告会计师，会计师要不要赔？那当然要赔啊。律师呢？如果违反了律师信条，那有这个疏忽的地方要不要赔？当然要赔啊。唯独一个职业不用赔，叫做司法官。我高兴起诉就起诉，我高兴做这个做这个，我高兴那样就那样，你们拿我奈何？法官，我高兴判赢就判赢，我高兴判输就判输，我高兴说你这个没有法律关系的基础事实就是没有，被打脸也没关系，我继续赖着不走啊！我不开庭就判你输，你也奈我何？我406天不开庭你也奈我何？那我一开庭我就说你为什么不听这个蔡英文的话，他都说他是博士，你为什么不相信？你将奈我何？然后你所提的所有证据他都不调查，一个都不调查，也懒得理你，在这个判决书当中也不写，起诉书上也不写，处分书上不写，你又奈他何？他也没怎样啊。然后呢，司法官觉得受要跟政治挂钩，把长官把这个底下的法官叫他去育婴假，
然后黑手伸进来操控司法，你奈他何？你奈他不何？对不起，今天台湾的司法界有福了，因为有人要替你们改变你们的文化，那个人叫做街头艺人。这个街头艺人呢，碰巧有一点法学常识，担任过第一届检察官评鉴委员会的委员兼发言人。这个检察官评鉴委员会是法官法成立之后，它的成立的目的就是要来改变司法不良的风气，希望能够匡正司法风气，让司法人从今以后能够革除弊隙，能够抬头挺胸，把这个陈阿呢能够有所改革，让司法能够重振他的威信。所以现在呢，我就当我是第一届民间司法改革委员会，或者民间的这一个司改会，或者是民间的检察官或者法官评鉴委员会吧，民间司法官评鉴委员会的第一任的委员吧，我就来做这个事情。各位有没有觉得很奇怪？医师，你开错药造成别人的伤害或者死亡，或者是延误病情，你要不要赔嘛？被告的头都晕了，对不对？虽然很多医师不以为然，可是如果明显是你的错，比方说盲肠割错割到大肠，你说你不赔，你不赔那要怎样嘛？对不对？我又不是你的道具，你高兴刮割盲肠割盲肠，不高兴割直肠就割直肠，当然要赔嘛。那你说哦，这个司法官赔，国家赔。今天国家赔偿法的13条如果不废掉，所有事情就我们买单嘛。我们告这个烂官司法官，就国家赔偿，国家赔偿，个人没责任。我请问你，医师出了问题，难道国家要替他赔偿吗？公立医院的医师出问题，难道国家要替他赔偿吗？没有嘛，他自己要负责任嘛。当然我们可以说责任的认定不可以太从严呐、啊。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能期望法官是上帝，也不能期望医师是华佗在世，但是明显的疏失，像这种张永慧连庭都不开，像黄伟406天不传原告本人啊，也不传，只传被告，然后被告没有到齐也无所谓啊，就直接进行判决，还写了一大堆给自己台阶下，最后唯一一个力挺的人被你起诉，甩都不甩你的人没事。你说像这么明显的裁判枉法，你可以躲在国家赔偿法的大伞之下吗？你有道理吗？没道理啊。所以这就是我跟张静理振华律师未来要走的一条路。未来一个月当中，我们会连续开3场记者会，来揭发我们所走过的检察官法官这条路上所碰到的司法的黑暗。我保证各个媒体人，你们不要错过，我们讲的每件事情都有人证物证。如果今天的台湾司法官可以这样乱搞，司法界可以把政治的手伸这么深，伸到我们的司法界，那不用判了，台湾中华民国亡国了。接下来请期待我们的记者会，会一波一波的掀开裁判枉法以及政治力介入论文门审判的斑斑血迹的市政，每一个市政都有明确的证据。恶官、司法官、检察官喝大卖造。进段广告之后，我们再回到论文门。
政经关不了，关不了政经。好，论文门呢又衍生出两张判决书，刚刚收到，热腾腾的。这是台湾高等法院刑事判决，上诉人、追加自诉人李振华，被告张永慧，结论是判决如下，是上诉应予驳回。好，这个看起来论文门呢在告官的部分又败了，不过没有关系，你千万不要以为败了哈。败有败的好处，因为败了以后他就开枝散叶，我们再往上告。好，这个案子什么意思呢？这个案子的源头就是张永慧法官不是判了我们论文不存在之诉的一审败诉吗？大家都知道嘛，他一审败诉，他不审理，也不传我们，也不传律师，什么都不传，等到这个被告也不传啊。我们的原告是是我啊，就是我。那判决是那个另外一个就是我啦的那个被告是蔡英文，那我们所争执的是民事的确认论文不存在之诉。大家还记得吗？张永慧法官他呢龟缩，他不敢判，他也不敢问，他什么都不敢啊，他也不给我们小谕权，也不给我们阐明权，连个出庭权都不给我们。就在1月11号总统大选，2020年1月11号关个风向，发现蔡同学817万票莫名其妙的高票当选之后，四天，1月15号进行判决，我们败诉。那判决书上呢写的是荒腔走板，所以引起了这个张静律师的震怒。他觉得你这个判决书呢，一方面你是在羞辱律师，等同于说律师完全不懂法律，另外一个就是你的判决书把我们所没有主张的事情拿出来，所谓的伪造文书的意思是说，把有的登载为没有，把没有的登载为有。我们明明就没有在我们的这个诉状和我们的诉讼标的上谈到蔡同学的毕业证书的问题，因为我们知道毕业证书按照阿扁的说法，他有一张是乔来的，所以我们在诉讼策略上不要给你打毕业证书，万一你真的是有一张乔来的，你具备表面效度，那怎么办？所以我不跟你玩这个，我跟你打的是论文不存在之诉。结果我们打论文不存在，这个张永慧呢不知道为什么这么体贴，他就把这个证书不存在也放到里头，最后呢把这两个事实呢罗织了一下把我们判输。所以张静律师一怒之下就告刑事告诉张永慧两个，第一个加重诽谤，他认为他写的判决书等同是打脸张静，说你不懂法律，你这个诉说的，你这个说法是没有法律关系的基础事实。讲了半天，讲他这个学长，大学长，当过法官，当过当时最年轻的主任检察官，也当过这个就是在司法界当过了二三十年的律师，等于是在判决书上羞辱了这个张静，说你更不懂法律。好，再来呢，就是我们这个原告就是我没有主张的东西，他把它放进去，然后把它驳掉。所以张静一怒之下就告了张永慧在刑事的部分伪造文书以及妨害名誉。当然了，你要告法官伪造文书妨害名誉，根据判决书你要赢的几率哈，天下红雨了，差不多就这样的。但是我们说过，我们走这趟司法之旅
不是一定要赢，而是我们要在庭上的答辩跟相关的陈述上面彰显法律上不合理的地方。哎，天下这种事情就是只有司法官弄破不赔呢，他们就是随便判一判哦，不传你就不传你，判你输就你输，然后你没有说的东西我把你写上去，你写的东西我不理你啊，开庭不提不开，也不给你阐明，也不给你晓谕，关风向，1月11号总统大选，1月15号就判你输。好，那全部都没有责任，天底下没有这种事嘛。所以张静呢就告了这个张永慧。好，告了张永慧之后呢，一审，当然一审更扯，所以这一审的法官呢也要被告。这个一审的法官呢，他判张静输嘛，我刚刚讲嘛，要判张静赢那天下红雨啦。他判张静输，但是你要判人输，我也要看看你的理由是什么嘛。就像张永慧，你判我这个论文不存在之诉，你说显无法律关系的基础事实，把我判输了。可是抱歉哈，到了二审之后，你被黄明发、被林正佑、被周美云三个法官打脸了嘛，所以把你发回更审变一审嘛，重新更一审嘛。他打脸了，他说你的整个过程中已经进入了事实的调查，而且这整件事情其实并没有所谓的无法律关系的问题。我们讲老同学都知道嘛，我说隔壁老王的儿子不是老王的，这叫做干你擦事，对不对？这是一个基础事实，这跟你有什么关系？所以你要去告这个不会成嘛。可是如果你大声嚷嚷说老王的儿子不是老王的，结果老王告你了，他告了你刑事，告了你刑事，同时就证明了他有潜在加告你民事赔偿的权利，所以这个法律关系处在一个不安定的状态，你跟他之间有一个不安定的法律关系，源于这个老王的儿子是不是他的这件事情，所以老王的儿子是不是他的这一件事情就可以成为一个具有法律关系的基础事实。连我这种没有律师执照，也没有 1.5 个法学博士的人，我都可以把这件事情讲得很清楚。这就是法官在二审的时候判我们胜诉，派蔡英文败诉，把他打回更一审的原因。我们的张永慧法官台大法律系毕业，竟然不懂。好，你不懂没有关系，那你就谦虚一点嘛，二审既然这样子判了，对不对？好，那今天张静呢就上诉到高院，而且李振华呢就追加这个案子，所以他是一个追加的一个告诉人，追加的一个自诉人。结果这两个案子呢，今天我们都收到了判决书，就是张静的案子呢被实体裁决判败诉在高院。你知道在一审的时候判张静败诉的原因是什么吗？他说这个张永慧的这个判决是本于职权，整篇的判决书就是本于职权，意思就是说这个警察呢乱打人，有人告他，结果他没有解释为什么警察乱打是对的，他只说警察打人本于职权。就好像说一个医师你要开盲肠不小心开错开成直肠，要拿盲肠拿掉就把直肠拿掉，这个病患就去告他，结果通篇的这个处分书或者这个通篇的判决书上呢完全没有提到为什么开盲肠可以割掉直肠，他只说因为这个医师本于职权。这就是张静律师告张永慧的一审拿到的判决书，所以张静当然不服气，所以就向高院提出了二审上诉。结果高院的二审呢更简单，他把这个张静用实体判决裁决给判输了，然后追加的李振华呢他用这个程序判决，他的意思是有点像一事不二理，就是说这件事情呢是同一件事情，他告了输了你就不能再告，用这样的理由呢把李振华也判败诉。其实判李振华败诉这个理由在法律上是有争议的就是说张静的这件事情，张静一审败诉，李振华未必，他们两个是不同的受害人李振华未必不能够去做追加的自诉，因为所以这在法律上事实上是有讨论的空间的因为你看如果有人呢要让自己能够免于官司他就呢随便找一个人去在这个案子当中乱告，那乱告的话就你告错标的告错内容也会被判输嘛，对不对？他用这种方法让真正可以担任告诉人的人没有办法追加告诉，
所以如果今天高院的判决是这样的话，那就会造成这样司法上的不公。虽然是同一件事情，但是受害者他们所受害的这个关系可能是不一定是完全相同的，所以追加自诉被判成这个程序上的判决驳回的，也是一个非常值得争议的地方。那这个高院的判决的法官审判长叫邱资斌，另外两个法官叫黄汉义跟陈彦年啊。好，现在是这样，我们无意要为难法官，我们也不认为判赢判输是我们的关键，我们要看判赢判输的理由何在。以张静律师告张永慧法官的这个案子是有理由赢的，但是一审的法官呢，就用张永慧是本于职权把张静给判输了。当然很简单，今天一个法官啊，你不能够在这个法律到底有没有事实基础，事实有没有法律关系上面，你显然是判错了嘛。因为你判错了，所以二审打脸你啊。那么你判错的结果，你又在你的判决书上写一些五四三的这些字眼，对张静而言，他认为他当了一个四十年的法律人被你羞辱了嘛。当年的这个主任检察官法官又做律师，他觉得被你这个晚辈小孩给羞辱了啊，一副搞的一副说我张静不懂法律，所以我回来告你妨害名誉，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你看最近不是有一个做合适的好像是环保团体合适的人，他只讲了一个什么什么愚蠢还是什么小笨蛋之类的，哎，就被检察官提起公诉啊。所以你看这个检察官是的法律，台湾的法律体系是什么？按政治风向嘛。你看我这么有条有理的有证据的来解说这个蔡同学的假博士 假论文整个诈骗集团，我这么拿这么多证据，检察官的一句话，哎，923记者会他拿了这么多证据出来，你怎么还是不相信他呢？我为什么要相信他？所以我在法庭中讲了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我说请检察官注意哦，这些证据我们要看的不是蔡英文拿出了什么东西，他拿出了东西，而是他拿出的东西是什么，不是他的证据有什么，而是他的证据是什么。我在法庭上还举了非常清楚的例子告诉法官说，教授证书也可以是蒙骗过来的，对不对？钞票是真的，但是可能是诈骗所得啊。另外钞票可能是中央印制厂印的，可能是私下工人偷印的，所以不是说因为有中央印制厂的这个五个字就证明了这是真的钞票。我们在争执的是法律的这个关键，所以证据要调查，不是顺从威权，不是威权讲的东西就是证据。所以这个是张静告这个张永慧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好，现在官官相护嘛，我是说真的啦，这个案子如果会判张静赢才有鬼嘞，因为他这样判张静赢以后，整个司法院的法官的这整个人心惶惶嘛，从此以后我判决有问题，我的被告我判决打瞌睡，我的这个法官的这个判决书乱写，写错了被抓到把柄了，结果人家告我要被判刑，所以他们一定官官相护，他们绝对不会开这个先例。但是我们作为一个老百姓不是这样看的，好，你这个行业要有尊严，你要先有你的专业才会有尊严，不能说哦，因为我们都是司法官，所以我们就彼此之间要互相照，不要让这个我们这个职业当中会出现风险。那照你这样讲，医师会计师建筑师他们有过失的时候都不用赔咯，要赔国家赔咯，可以这样吗？当然不可以嘛。所以张静告了张永慧，结果一审呢说张永慧做的所有事都是本于职权。好，那二审高院的判决，张静的判决书我还没有看到，李振华的判决书的意思是给他做了一个程序上的判决把他驳回，意思就是说张静已经告输了你就不能告。那我是建议啦，因为这件事情其实源头跟我有关，但是跟张永慧之间这个官司跟我无关，因为嫌误理由的这个嫌误法律关系的基础事实的这件事情是伤害了张静李振华的名誉啊，还不至于伤害到我的名誉。那另外啊，就是有关于这个没有讲到博士证书，而他把这个东西写在判决书当中把它驳掉这件事情，
牵涉到伪造文书的部分，我是可以告，但是因为张静律师告了，所以我们想说我们分头分进合集。结果被一审法官用一个本于职权把他给判输了，二审法官呢的判决书我没有仔细看内容，我只看到李振华的被程序上的判决。我觉得应该这样讲哈，如果我们也把高院的法官跟一审的法官跟二审的法官都告进去，会不会赢呢？赢的几率我可以 很简单的告诉各位是零。但是这件事值不值得做呢？值得做啊！我们不是乱告。如果这件事情我还没看到那个张静的判决书了哈，如果他的理由是乱诌的，比方说像一审那样说这是本于职权，对不起哦，本于职权也有对错，好不好？你不能说警察拔枪把人家给那个莫名其妙把人家给击毙了，然后你说没有，这本于职权，请问你本于职权该不该做这事才是重点。所以站在这个事情上面，我是建议啊，张静跟李振华律师是，如果这个法官的判决书给你乱写，就往上告。我们的目的是要走一趟司法之旅，就像我十年前担任第一届检察官评鉴委员会的委员兼发言人一样，我们在走过一个公益之旅。我觉得我的理念是这样。好，最后我们轻松一下，今天是周末卡拉 OK 大赛，我们的笑哥赌你，好久没听了，来赌你。你千遍也不厌倦，读你的感觉像三月，奇怪的证书，吓人的论文，读了的好，读你千遍也不厌倦，读你的感觉像春天，实在太经典，五百个错字不乐的好。你的白目之间锁着我的爱恋，你的英文之间留着我的无言，你的欺骗行动左右我的视线，你的意在脚边，读你千遍也不厌倦。读你千遍也不厌倦，读你的感觉像三月，死死的教授，封存的档案，读了的好，读你千遍也不厌倦，读你的感觉像春天，消失的笔点一个半博士的 Bloody Hell。 你的白目之间锁着我的爱恋，你的英文之间留着我的无言，你的欺骗行动左右我的视线，你的意在脚边，读你千遍也不厌倦。你的白目之间锁着我的爱恋，你的新闻之间留着我的无言，你的欺骗行动左右我的视线，你的意在脚边，读你千遍也不厌倦，读你千遍也不厌倦，读你千遍也不厌倦，读你
truth. Just take my hand because I won't let go. Cause I believe in you. Let's share these memories and laugh a while. The things we did at 22. I know we'll find a way to make it right. Cause I正经关不了，关不了正经哦。下星期我们先预告一下，下星期呢，应该是说接下来的两到三个星期，就是下一个停，我们开庭的时间应该是在七月份，就是张敦涵的这个妨害名誉被我告。那我还记得，我现在案子太多了，很多同学啊都搞不清楚我们现在哪个案子是哪个案子，有时候搞到我出庭，我都有点搞不清楚，但是哪个案子还记得吗？总统府发言人张敦涵被我告妨害名誉，加重诽谤。因为他在他的这个总统府的脸书上面，还有在总统府的发言的情况之下呢，把我骂了一顿。好，那对不起啊，我虽然是街头艺人，但我好歹每件事情都是有根有据的，我没有理由被你说什么抹黑、栽赃不实、恶意重伤、未经查证。好，对不起，每个字对我这一个20年的真博士教授所长来讲是不可承受之重。我认为的我的名誉比你值钱，我是不能够任人这样子侮辱，所以我告你加重诽谤。那这个案子呢，好不容易卓玉璇法官愿意帮我们函调资料，结果他签了最后一份文，在1月16号之后他就被育婴假了。然后接下来呢，就一连串奇怪的事情发生了，包括我们明明就是要函调英国伦敦大学，他跟我函调英国伦敦政经学院，伦敦大学完全不回应。在英国端呢，也出现了非常奇怪的事情，好，这些都不讲。在我们从黄伟检察官这个一连串的阅卷，我们的律师很认真的哈，张静跟李振华是智勇双全，我们的律师很认真，我们去阅卷之后发现了司法界的重重黑幕，黑手介入论文门的证据是昭然若揭，所以我在这边先预告下星期我们会开记者会，掀开司法界的黑幕，而且不止一桩，我们会连续3个礼拜，一个星期开一次记者会，来掀开司法界的重重黑幕。我们这样做是为司法好，我因为跟两位律师合作，我们有共同的理念，要走一趟司法公益之旅。
而我自己本身又担任过检察官评鉴委员会的委员兼发言人，两位律师又学养俱佳，所以我们有一个铁三角的组合。而且我有一个最大的武器，就是我有圣经，我有耶稣基督，我有上帝的保守。我为义受逼迫我不怕，因为圣经上说为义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天国是他们的。我无所畏惧啊，一个人呢不怕最大，所以我会一路把我从这一个官司过程中看到的所有的弊案一个个揭发，每揭发一个我告一个啊，只要触法我就告，我不会乱告，我不会浪费司法资源，你放心好了。媒体社会大众可以监督我，我们每告的一个东西都是有凭有据啊，就像张静告了张永慧法官，有凭有据，你没有理由不开庭，你没有理由完全不阐明不小谕不问，就在大选后四天用政治的方法判我们败诉，结果你在二审的时候被打脸，回到一审，我叫你回避你不回避啊，我的律师叫你回避你不回避，还酸我们说那是律师跟被告无关，那我就告你。我做的每件事情呢都不是无理取闹，都不是无的放矢，那我借着对你的提告，我当然有侵权的部分呢，因为你的一审的判决你不让我有小明权、阐谕权跟小谕权跟阐明权，以致我连博士论文存不存在我都无法一窥究竟，使得我在其他的民刑事官司上要花很多的时间力气跟资源，包括英国，所以我跟你求偿200万，没有什么没有什么任何一个个人恩怨或者是无理取闹，我纯粹就法律论法律。同样的，黄伟检察官，你身上的案子哦，你接下来你可能未来的5年呐、到10年，等你转任律师，你可能都还要再跑你自己的案子。我跟你说真的，你哈，你的这个办案的过程当中，我可以很清楚的认定你，第一个你不用功，第二个你居心不良啊。怎么说你不用功呢？你错误百出，状况连连。我怎么说你居心不良呢？对我有利的证据你一个都不调查，这些东西我会一个一个的把它掀上台面，还包括张永慧法官，还包括那个让卓玉璇法官去育婴的那个后面的黑手，我们都要在下下礼拜、下礼拜、下下礼拜一连串的记者会当中把它揪出来。好，今天因为是周末呢，在最后呢轻松一下啊，我们把哦，所以我刚刚的结论是说，在未来在司法改革的路上会有，我初步判断至少会有20-30个司法官被我告，被我跟被张静被李振华告，我们绝不乱告，我绝不乱告，我乱告你可以告我诬告，我每一个告不但有实质上的意义，有程序上的意义，有匡正司法的意义。好，大家，我可以接受社会大众的检验，我可以把我们的所有的告诉状摊在阳光下，我为什么告，会不会显无理由，有没有无理取闹，有没有浪费社会资源，我摊在阳光下接受大家的检验，看我告的对不对。我告的对不对跟我会不会告赢不见得必然存在关系，但是我说过，你要判我输没关系，我要在法庭上看你如何接招，如何应对，在判决书上你要怎么写，写到我输啊，那这些东西我都会列入教科书，我都会把它集结起来出版，每一个法官的判决，每一个法官的证物证词判决书书类，我都会摊在阳光下，让社会大众来检验台湾在民主化的过程当中最后一个政治犯所走过的所有的历程，却故所来境。好，那么今天呢是周末，我们来轻松一下，我要独家放送，对那些迟到的同学，我要独家放送我们的香囊金桃的改编，叫做香囊滚桃，因为画面还没弄好，声音还没有咪，我们只是把这个教会的编曲弟兄呢，李弟兄呢，他只是把它编出来了，那我唱的东西呢就把它先暂时合在一起，还没有做那个混音的 mix， 这是一个毛片啊，画面也还没有，先给大家呢来个这个毛片外泄啊，先来做一个这个首映，那大家听听看觉得好不好，如果觉得好赞加一的超过100个呢，那我就来把它 mix 混音，然后再把这个画面放上去，来我们先放一段还没有经过后制处理的香囊滚桃的录音的毛片，大家欣赏。
向南滚靠那个里呀没小怕明会卡到那个里呀没比我你是我你是我只汤的本色也是我艰苦的这歌为着你什么歌是我也不怕为着你千刀万剐我也敢担谁人会着看我你的罪行看你的心看你的英雄要知影南滚靠那个里也没小怕明会卡到那个里也没比我你是我你是我只汤的本色也是我艰苦的这歌为着你什么歌是我也不怕为着你千刀万剐我也敢担谁人会着看我你的罪行看你的心看你的英雄要知影好听不好听好听请加一好吗不要丢人现眼了啦好啦这样就好了别再闹了加二好大家加一加一加一如果加到一百个我们就把这个第三个单曲发片好我们就把画面剪好然后送到 YouTube 上让大家哎你知道吗我们的第一个曲子第一个校歌我作弊到现在已经16万人次了那读你呢也将近要迈入10万人次所以我们希望呢光这个出单曲的部分啊能够那个打破周杰伦的记录好彭杰伦一下好听不好听好听加一啊难听死了别闹了啦加二好听请加一难听死了别再闹了加二好我们来一边加啊我们来看看蔡同学的这一本 This is a note 闹什么笑话今天的比较特别是一个文法上的问题我们谢谢在网络上宇宙之音学院的同学们他很仔细的看蔡同学的论文他也是个博士啊那因为我不知道他的名字可不可以被念出来的时候我就先孤影其名啊他帮我们挑出了很多的错字来我们来看看在301页第一行左边第五个字这个字哈它是一个文法上的错误但是是打字的错误这句话怎么说呢他说 for such a legislation in somewhat different 哦我没注意到这整个句子 for such a legislation in somewhat different 这里面呢没有动词这句子里面没有动词这是不可能的哦原来啊它的意思是 for such a legislation is somewhat different 就是这样的立法呢有一点不同所以 for such a legislation is somewhat different 啊那这个 is 它打成 n 啊来我们就来做一个最简单的教学啊今天的每日一词啊叫做 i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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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是的意思它是个动词是我们小时候念书叫做 be 动词它是一个 be to be 的这个 be 动词来 is is
所以这个句子呢 ，For such legislation is somewhat different。蔡同学打成 in。For such legislation in somewhat different， 这证明一件什么事情？证明打字不是他自己打的，是找人帮他打的。他的字很草，他的草稿打错了。这个蔡同学可以住高级的，一个月可能5万到15万台币的学生宿舍的这个 housing， 然后找人帮他打他的 this is a note， 却在他的学生记录簿上谎称他因为 financial difficulties， 所以要退学，要 withdraw。这是今天的每日一词。那么我们接下来呢，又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刻，来分享上帝的话语。在箴言的24章28节，这让我想到很多出庭作证的时候，或者出庭的时候所讲的话，也跟所有的法律人，包括司法官、检察官，不管公诉或者是、其他的检察官，还有我们的律师。圣经的箴言告诉我们说，不可无故作假见证陷害邻舍，也不可用嘴欺骗人，彼此共勉。不可作假见证欺骗邻舍，不可以用作假见证陷害邻舍，也不可以用嘴欺骗人。祝大家平安喜乐，周末愉快，明天见。